不在家，你就是这么对我妈的吗？要不是被我撞见，我真不知道你是这么恶毒的女人。你不是喜欢钱吗？怎么了，子珊？拿扫把扫一下地吧，地板那么脏。喂，三缺一啊？好，我马上到啊。扫个地能扫那么久吗？钱呢？拿来。二媳妇，我没有钱，你出去打牌，别打那么大，玩玩就可以了啊。哎，你叫老太婆，我出去打牌还不管呢？把你从农村接上来，要你住大房子，吃好的，喝好的。个钱还那么啰嗦，干活也不利索，要你有何用啊？妈，妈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老公，你怎么回来了？秦子珊，不在家，你就是这么对我妈的吗？被我撞见，我真不知道你是这么恶毒的女人。你不是喜欢钱吗？这些钱拿着给我滚！走就走。子珊，妈，别管他。妈，他平常在家这么对你，你干嘛不告诉我？儿子，这个女人走了，你以后跟谁过啊？妈，这样的女人我不要也罢。有了你，我才有家。就算儿子以后我打光棍，我也不能让妈妈受这样的委屈。思念何必泪眼，爱长长尝过甜绵，幸福终于会痛的心田。